希望你可以跟你心爱的人永远在一起，幸福快乐。你看吧，这话题一聊到小车上了，这种事情呢又太难聊了。第一次开车，开卡车，开小车，那第一次，谁的第一次不可以写本书啊，对吧？那我再给大家说说第一次开卡车。哎，别说开卡车，先说我怎么考的驾照吧。我考驾照比较牛逼啊，或许是如果大家能找出这个比我学一驾照再快再牛逼的人呢，大家跟我说一说，好吧？我呢考笔试，笔试在加拿大考试有2个笔试，一个叫气刹的笔试，一个叫做 Class 1的笔试。这2个笔试呢，我气刹是2次过的，气刹是2次过的，那个1级考也是2次过的。为啥是2次过，不是1次过呢？因为涉及到一个很搞笑的原因。哎，当时呢，我就想怕第一次过不去。我怕第一次过不去呢，我就拿着手机干什么？如果这道题我错了，我怕我记不住，我记性不好啊。我拿出来手机拍一张照片，人家因为他会告诉我正确答案，你每做错一题，他会告诉你正确答案是什么。我怕拍一张照片好了。我拍到我第3张错的题的时候。人家旁边那个监考的过来了，你下来吧。我说什么意思？就不让我考了，然后就跟我说，就是说，you automatically failed。我说什么情况？就是说，然后他说你过来，我跟你说。然后呢，电脑就这时候呢就开始不让，就是说什么操作都不管事，然后他就过来，然后跟我说，然后他就跟我说，你知不知道考试的时候不能用手机的？我说。那上面没写呀，我跟他说，我只是拍个照片，我怕我不会题记不住，很诚恳的跟人家说，因为我们的确嘛。然后人家说了一个话，我现在记忆深刻。That's common sense。你知道吗 ？That's common sense。什么叫 common sense？ 你去考试可以拿手机，可以拿作弊，可以拿任何作弊的工具吗？其实即使你不是作弊，你放在那儿也是不对的。这就是 That's common sense。这时候呢，我又想起咱们中国一句古话：是法大还是理大？当法和理有冲突的时候，我们是依法还是依理？有点小激动，因为在我们的伟大的祖国，有很多法它不合理，我们就要改法呀。改法慢了行吗？不行啊，法有实时效应啊，过时不候啊。所以说那时候我就意识到了，哎，好吧，既然不能考，就不考了。因为当时我考了3个笔试啊，把摩托车的、1级驾照的和气刹的一块考。为什么？这3个一块考，我可以便宜点。不管你不是说可以便宜点，你考什么呀？考1个试是1个价，你连考3个试还是1个价。所以说那次因为我那种情况，所以说我整个 fail 掉了。所以说第2次笔试呢，我知道了，就一次性全过了。好，那再说路试。你学到笔试之后呢，你就可以去找教官、去找教练去学了。有些人呐说啊，这边在东部学个卡车要8、9千。我一个朋友在美国学车要4、5千。他说包会1年之内学，随便1年之内你随便考，可以随便学。我说这用得着那么夸张吗？然后呢，简单当时我就说了，我在那个温哥华找了一个叫做 Burnaby Driving School。现在是不是叫 Burnaby Driving School 我不知道啊。当时呢我去学头2个小时，1个小时100块啊。他说我说学多少钱，学多少课时我能学会。他说我也会问那些低级的问题，也不懂嘛。我说具体是什么流程？他说你就学吧，学到我认为你能考试的时候去考试就过了。哦，原来就这么简单啊！
只要我考好了就给我过了。我说可以呀，有奖学金了，相当于小学点，赶快考试考过了拿驾照呗。好，我这个跟他学前2节课，前2个小时，我把因为什么？我之前开过卡车，但是会开卡车和这个也不一样，我跟你说，区别很大的。前2个小时我就知道了啊，挂档什么时候就有种感觉了，就明白了。2个小时之后，最难学的是什么 ？Pre-trip inspection， 他不教我。那老头我发现了他不会，我直接就跟老师说，换老师，我直接跟那也不能说校长嘛，就跟那个 owner， 就是 school 的 owner 说，哎换，我不跟他学，你跟他学，我什么？那是刚学完2个小时啊。我说我不跟他学，我说我这开车那肯定再学2个小时肯定会了。我现在要学理论，学什么理论？找一个人会专门教我 pre-trip inspection 教得好的。他给我个年轻展，那个年轻展会教 pre-trip 教的我很好。你先做什么，再做什么，再做什么，学会了，又花了2个小时。你不是学 pre-trip 他会教你一遍，就是半个小时就完了。完了紧接着你再出去开1个小时吧。完了紧接着这4个小时过去了，完了我就问他，我什么时候考试啊？那后生仔也聪明，后生仔呢跟我说了一句很贴切的话，他说以你现在的水平，我估计再开2个小时应该没什么问题了。即使你现在考有可能不过，但过的几率也很大。但是呢，你也知道我需要赚点钱，你呢为了保险，你再多学2节课行不行？刚哥心软了，这么跟我说实话，我受不了呀！夸我学了4个小时就说我会了，就说行了，怎么办？怎么办？当时没钱呀，我又学了2个小时，学了6个小时。我说这不行啊，就是我再心好，那我说那我也不能跟我的钱过意不去啊。这就学6个小时了嘛，学6个小时了，我又跟那个老板说了，行了，我要考试，我是不是可以考试？他说你认为可以就可以了，但是我和人家那老板就说你再学上哈，我没见过说学6个小时能过去的人。我说这样吧，考试的时候呢，因为什么？你考试还要租他的车，考试要2个小时，你还得给他200块，而且考试他是收250的，然后再给那个过来的考官50块钱。我说行，没问题。我说你给我约吧，约考试吧，约考试我过来，不约考试我不开了。为什么？在北美你就硬点，有自己想法说给他听，他同意不同意你再自己决定，我干不干，对不对？浪费食物可耻啊！这人一看，哎，这小伙子也挺没办法，行了，约吧。加路考，一共8个小时，路考2个小时，跑去学6个小时。我想说的是呢，好汉不提当年勇，咱得往前看啊。我只因为大家想听我的故事，我只是把故事给大家说一遍，我并不是在炫耀自己。这点一定要记在心里。我是把我的过去展现给大家，我并不是过来这儿显摆，明白了吗？你说我是成功人士也好，说我是不成功人士也好，但我想说的，我在这里把自己的过去展示给大家看，不是让你来羞辱我一番，也不是我去炫耀给大家。我希望大家看了我的视频，可以带来积极向上那种感觉，可以欢乐，可以愉悦。考试那天，结果是1次通过，但是中间也有点小坎坷。那个考官说，当你扣满50分的时候，你就会自动的 fail。你就是在刚才那一瞬间，他说考试结束的一瞬间，我犯了一个错误。如果把这错误算进去，就是50分，自动的
失败 fail。可是他既然说了，他也非常讲究。既然那时候我已经说了 test is over， 我就不能再扣你分了。所以说我是被扣了45分，刚刚好过的笔试。我认为温哥华，或者说我认为 BC 省是北美考卡车考一级驾照比较容易的地方。其他地方我也见过那些考试也朋友跟我说不管什么样的路或者什么样的好我个人认为是比较容易的。为什么呢？你就像加州像美国其他州他们考试的时候就很夸张，夸张到什么地步？考倒车，我考倒车也考了，他只是考我直到了差不多有5、6米就完了，没了。我说拐弯什么倒车根本不倒车入库什么不考，但据我朋友说，好像加州貌似要考这些东西。那我不知道不知道。刚哥从来不瞎说。等哪天他考到加州的驾照的时候，我问他，他说了，我经过证实了，我再给大家比比现实。本来今天的视频呢，想说什么？想说刚哥第一次拿到驾照开卡车的第一次旅途是什么情况？结果变成了刚哥第一次考驾照是怎么考的？哎呀，你问我为啥这么难受2点。第一点，我的汗是热，我热的是汗水飞流直下3000尺，就相当于蒸桑拿，我喜欢，因为我身上的寒气真多，叫做冬练3九，夏练3伏，对吧？我练着呢。还有一个什么，跪的时间久了，这腿多少有点麻呀。但是我们的课还没唠完呢，没唠完，我们明天接着唠，因为是时候了，刚哥该把这饺子吃了，再不吃也有点背不住这饺子了好吧。哎呀，腿已经完全麻了。集中你的意念，可以击穿顽石。现在我想的是要把视频那个红点 GoPro 那点按一下关闭。我要跨过这个桌子。意念。千万别出岔子。Yeah, I made it！ 集中你的意念，可以击穿顽石。Trucker Gang永远陪在你们身边，给你们加油，给你们鼓气。生活要有梦想，你和我都不能放弃。